2500多岁的江苏扬州古城，一砖一瓦都流露出它古朴而精致的这一面。天下三分名曰燕，二分无难是扬州。自古以来，许多文人墨客都对扬州情有独钟。在这里，有李白诗中的烟花三月下扬州，杜牧诗中的春风十里，还有很多文人墨客的闲适风雅。扬州园林更是享有盛名，瘦西湖、歌园、河园，慢着春天的脚步，迎着和煦的春风，我有幸来到了扬州这个被誉为中国4大园林之一的歌园。这座清代扬州盐商官邸私家园林，以遍植青竹而名，以春夏秋冬四季假山而生，有2环盐业商总黄志俊于公元1818年在元明代受资源的基础上拓建为住宅园林。歌园的主人十分喜欢竹子，那么大诗人苏东坡也曾说过：“宁可舍吾乐，不可居吾举。”歌园主人曾想取名为举园，后来感到太俗了，于是就取橘子的另一版，取名为歌园。歌园有3大看点，分别是看竹、看山、看豪宅。歌园是一处典型的私家住宅园林，全院分为中部花园、南部住宅、北部品种居观赏区。从住宅进入园林，首先看到的是跃动型园门，门上的时而书写了歌园2个字。园门后是春景，夏景是位于园之西北，秋景是在园林的东北方向，冬景这是在春景的东边。歌园中最大的特色便是4季假山的构思与建筑。在面积还不到50亩的院子里，开辟了4个形态逼真的假山区，分别命以春夏秋冬之称。歌园以假山是闻名。宋朝的郭熙写了有首诗：“春山插眼而如笑，茶山苍翠而如笛，秋山明净而如妆，冬山惨淡而如睡。”说的也就是歌园的假山的这一种特色，且富有诗情画意。那么整个院子里是以逸雨轩为中心的，游人可以沿着顺势的方向，可尽览世界秀景。从用石及其的角度上讲，歌园采用了不同质料的石料，体现了不同的季节，以竹石为主体，以纷纷用石为特色。12生肖象征着春天，太湖石象征着盛夏的江南景色，黄石烘托出秋天群山的挺拔，颜色极北的雪石突出了冬天里积雪未化的寒冷感觉，那么也各具特色，表达出了春景艳颜而如笑，夏山苍翠而如笛，秋山明净而如妆，冬景惨淡而如睡的诗情画意。歌园的创新在中国园林史上是一个狐狸。譬如说是春天的景色，那么这个里面有一个春山，它春景在桂花厅南的进入口处，各自园门外两边修筑高而出的墙环，在竹丛里面
这插了有蛇笋，以凑蛇顺情之态，那么形态也就是像雨后春笋这个意思。着实点破了春山的这个主题，传达了传统文化中的惜春的这种理念。进了是月蒙，还是同坐是春山，还是着实的图画。那么这里有象形的蛇点缀出的12生肖。花坛里面兼只有牡丹和芍药，门外是早春的光景，门内这是深春的织锦，所以非常的诗情画意。个园只是扬州古建筑的代表作之一，它还有河园。在扬州不仅有青砖黛瓦的建筑，还有很多青石板铺就的尖响，也非常年轻和动感，充满着朝气跟活力。时下也正好4月，在阴历也就是3月，烟花3月下扬州。在这里也强烈推荐大家来扬州走见川巷，上天落水，体验春天里不一样的年轻的充满活力的扬州。